好，来继续来看，国民党正式征调着立委谢龙介参选台南市长。谢龙介昨日的造势场合是甲国民党的副主席桂林莲送伊的七头米仔穿牙关关，结果这个举动是引发着大批评。民进党的立委林俊宪痛骂讲，这是咧制造对立，要求伊道歉。谢龙介是咧驳回讲，伊是咧表达着明枪起鼓，打击乌金。送这把枪给我们谢龙介同志，让他旗开得胜。甲道具青牙关特别选台南市长的那位谢龙介造势，国民党副主席桂林莲阁亲身提到枪支，不过看不做了战队司令的桂林莲，阁甲道具青的枪支起啊斗颠倒扁，互谢龙介提醒。授予小弟这一把枪，我们就是要打击黑金。讲要打击乌金，谢龙介阁做动作要开枪，不过毕竟前一阵台北捷运、台北车头甲中山站才发生随机攻击事件，谢龙介伫咧造势场合也道具枪，嘛引发立委批评。刚刚看的真的是傻眼了，也应该是相当的敏感啊。政治人物呢，应该负有最基本的安定人心的一个责任，好像有一点都会鼓舞到支持者之间对立的仇恨，等没个拗啊，你就道歉就好了。情境啊是有一点感受震撼，送的这个意思呢，就是要我们勇敢面对黑金，不需要再胡乱影射了。不过现场桂林莲阁讲，原本要炸一支较长的枪，不过惊伫咧高铁无方便，就炸一支上新的短枪。伫咧台顶说明来源，阁较受到质疑。这个手枪也是陆战队队员工厂所做，是玩具枪吗？哦，是的，是前面有红色的 BB 枪，是，那是真的枪，那是真的。就触法了。敏感的时刻，南非副主席送道具枪给市长的候选人，爱伊开枪表示开始来点气势，不过嘛引发负面的看法。Hello， 大家好，我是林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